来了，兄弟们，今天晚上继续钓大青。今天咱们采用火腿肠来进行剁钓这里的大青鱼哦。我最近用田螺钓口不是很好，一天晚上只能钓到十几条。今天晚上用火腿肠试一下能不能钓个二三十条哦。然后钩子依旧用的是32号的伊斯尼，主线用的是38号的大力马绳。主线用多大还是你们说了算。今天晚上直播间见，双击关注，谢谢，点开头像，正在直播。